哇哦，我们要吃鱼吗？是红烧鱼还是清蒸鱼呢？或者做成糖醋鱼也很好呀。都不是，我们换一种别的吃法吧。好香的味道，是烤鱼。什么糖醋鱼，烤鱼才是永远的神，快给我尝一尝。烤鱼的味道超级赞，下次我还要吃。你们喜欢吃哪种做法的鱼呢？快在下方留言告诉我吧。